Hello，各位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奔跑的福娃。那最近的话呢，这个侏罗纪世界是有一个新的活动啊，就是陀螺球的观赏车，然后是嘟嘟鸟的这一个副本。那正好这个副本是可以获得一些传奇的这个闪卡呀，或者是非闪卡的这个新生代的这个生物，而且呢。这个不过获取几率比较低啊，一个是2%，另外两个7%啊，其他的话就是一些这个遗传粒子了。遗传粒子的话，这个反正经常平时做任务也能搞到，所以就不稀奇了。而且进一次还要花75点这个绿超，还是比较费超的。你像福娃这种萌新的话，可能打个几局就差不多了，打不到龙就算了。好，因为这边它的所有敌意都是死亡嘟嘟鸟啊，所以我们这儿的话肯定是选一排的这个食肉性恐龙。那第一回合的话，我上的是这个长臂以及这个爆裂迅猛龙啊。那爆裂迅猛龙的话呢，是我们这儿的一个这个主要的这个输出啊。那这个其实就那样，无非就是选择一些血多，然后攻击力稍微低一点的这个肉食性恐龙，以及血少然后攻击力高的这个肉食性恐龙。因为死亡嘟嘟鸟它都是草系的嘛。好的，第一波的话，他踢了一下，那说明没打死我，我们就把长臂给献祭掉。这个长臂猎龙的话呢，正好献祭完以后啊，我们这个点数就足够可以把死亡嘟嘟鸟给打掉了。如果死亡嘟嘟鸟开头就用2技能的话，就直接上2个的话，我们这儿也上2个防护啊，这样的话也可以存留1点。这样，然后爆裂迅猛龙一上来，我们直接6点攻击啊，就可以直接带走了，非常轻松啊，这个前面都不难啊。好的，然后再跟大家说一点，就是这一共是3个回合嘛，然后爆裂迅猛就是死亡嘟嘟鸟啊，说错了，死亡嘟嘟鸟呢，它是每一回合都会多分裂出来一个分支，就比如说刚刚是1只，然后先变2只，然后最后一关3只，但每一次分裂呢，就会把血量值和攻击力都相应的减少。好的，我们这儿来第2回合，我们上的是狂暴龙，然后圣王龙源以及爆裂啊。狂暴是作为一个献祭了，因为它这个本身血量值和攻击力都是对半分的，所以能活下来的话就攻击，活不下来的话我们到时候用这个圣王龙源来打。OK， 这一波第一下啊还行，吃了1击啊，那第2击吃不下去了，第2击如果再给单点一下的话就直接来2啊。好的，这个狂暴龙这个花纹有点怪怪的嘛。那这边的话它是对面渡不了存了我们这儿攻2点。好的，还行啊，这样的话至少打了2000多滴血。OK， 对面4个攻击，那我们这儿狂暴龙应该就来2了啊，来2。那对方还保留了1点，这一点应该是防御了吧？那我们要把圣王龙源给它用掉。好的，直接来一波啊，然后我们再防御一下啊。我看是应该防2点，防3点吧，算了，就防2点吧，应该一下子踢不死。好的，这边我们第1只嘟嘟鸟给我们解决。那第2只嘟嘟鸟上来的时候呢，我看它攻击几次了啊，一共是4个攻击点嘛，这个有可能直接攻，它没攻击啊，没攻击，那我们这儿正好还存了7个攻击点数，我们就直接用掉，运气不错，它要攻击的话，可能我们圣王龙源就没了啊。好的，7点攻击点数，那这边应该是直接带走啊，非常轻松。好的。那这边的话，第2回合我们也胜利了啊！这个其实并不难打，主要就是你要多带一点这个肉食性恐龙，而且肉食性恐龙还选择比较好用的。好，最后一波，那我们上来首发肯定是圣王龙源啊，龙源来作为一个献祭的，然后这个角鼻还有这个狂暴，那我估计角鼻应该就能把前面至少2只嘟嘟鸟给带走了。反正龙源我们还是献祭党啊。然后福娃金的话，因为等级还比较低，所以说最近也是打了几局这个，还运气不错，还是开了一个闪耀的这个传说的这个鸟啊。不过我这儿等级太低了，我就暂时先不做了，因为做出来到时候断层就不好了。其实应该也断不了层，但是我暂时做了没用啊，我这个账号才35级啊，开的新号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我们上来的话，圆角鼻龙应该是能先干掉一个啊，先干掉一个。OK， 2点攻击，直接先干掉一个，然后我们。这个守护2点，然后再留2点啊。守2点的话，反正防御2点，我觉得对方3个攻击点数要么全用光哦，还好他也是守了一下啊，他也防御一下，那我们这儿正好抵消掉，没有被攻击的话，我们这儿可以再怼一下啊，怼出3个点应该差不多，然后再留3点啊，这样的话就保证了最后一只嘟嘟鸟上来的时候呢，我们这个圆角鼻龙啊应该也会被献祭掉，但是我们的狂暴迅猛龙是肯定啊，就爆裂迅猛龙是肯定能把最后一只嘟鸟给带走了啊。OK，
我们圆角壁龙没了，那最后爆裂迅猛龙啊，那直接就7点攻击力进阶了，直接过去把它给咬死啊。不过我这边录的这个素材的话，我们最后开这个卡包是没有开出来这个闪耀这个传说鸟啊，这个反倒是只开了几个粒子，反正粒子是很常见的，这个75点绿操搞一点粒子，好一点亏啊，是不是？算了，不管了，我们本期差不多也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次见到很开心，拜拜。